那我们比较常见的慢性呼吸道疾病，包括气喘或者是慢性阻塞性肺病，这是大家比较耳熟能详的啦。那支气管扩张症反而大家就不是那么的熟悉哦，所以我们今天来特别在这个时间来跟大家介绍这个疾病。那它的特色当然是长期和咳嗽，然后痰也多了，浓痰。那我们先来看2个案例。第一个案例是70岁的女性病人，她是家庭主妇以前。那她在被我看之前是被诊断为慢性阻塞性肺病，但是她其实从来都不抽烟的。那原则上，慢性阻塞性肺病80%以上的病人都是有抽烟的。哦，慢性阻塞性肺病是因为抽烟或者是一些生物燃料废气长期的暴露破坏造成的疾病。但这个病人从来不抽烟，所以被下这个诊断的时候，我们就要特别的注意，到底这个诊断有没有正确这样。那他主诉上面是说，最近2天胸闷啊，然后呼吸困难恶化，然后觉得很喘，啊又咳得厉害，然后又浓痰，又送来本院的急诊就医。那这是我这一次住院的时候是由我照顾，这是我第一次看他。但是呢，我发现他其实在最近3个月内已经是第4次被送来急诊住院了，都是一样的状况，都是因为很喘，然后咳嗽、浓痰、感染等等的问题被送过来。那除了这些急性恶化的状况之外，其实询问起来，他常年都是咳嗽有痰的情况。那这一次刚来，当然呼吸的速度快，心跳也快，然后体温微烧那听诊的时候，确实2侧都有很像气喘的这种喘鸣声。那在右中肺叶跟右下肺叶有明显的湿罗音这湿罗音大部分都是肺部发炎或者是有痰的情况会有的听诊的杂音。那急诊的胸部 X 光片，我们有看到它在这个右中肺叶跟右下肺叶的部分浸润是比较多的，但其实左边舌叶也是有其实其他也是有一些小的，但最严重、最明显在右中肺叶那确实它白血球升高了，急性发炎指数、C 反应蛋白也升高，这个都代表一个急性发炎的变化。那因为他已经是近期内的第4次住院了，我回溯看他在资料库里面的旧的一些资料，我们看到在10月份，他是这次12月住院，10月份刚来的那一次，就有人帮他做过胸部电脑断层。那我们看到在这个右中肺叶的部分，我们有看到这一片特别白，而且呢，我们看到有扩张的支气管，支气管的管径变粗了，支气管壁变厚了，然后呢，这边有痰液的填塞和发炎，造成一整片的浸润，这是它最严重在右中肺叶从正面照的话，大概就是这个区域，我们看到气管变粗大，管径变粗大，气管壁变厚，旁边有浸润和痰液填塞。那当然除了最严重的部位，我们看到在右下肺、左下肺、左边舌叶这边都有变得粗大的气管，都比旁边的血管都还要粗大。正常的话，我们的支气管跟它走在一起的血管是相当大小的，但是我们看到它这个气管变得相当的粗大，这些都是不正常的气管，就是这个是一个支气管扩张症的典型的变化。那因为询问起来他真的从来没有抽烟所以我们还是认为它是一个叫做支气管扩张症的急性恶化的状况，诊断应该改为这样。那在治疗过，因为很喘，血氧降低，所以要给氧气的支持。我们给他做细菌培养，给他抗生素的治疗。那因为有明显的喘鸣音、支气管痉挛，所以我们给他吸入型的支气管扩张剂治疗，还有全面性的类固醇抑制这个急性的发炎反应。
那让他的这个喘能够改善。那最重要的，支气管扩张症除了抗生素的使用，一定要让它这些不正常的气管里面堆积的痰液被排出来，才能够尽量去打破这个恶性循环。那由于我们人正常的时候，不管是你躺着、站着、坐着，在比较下肺炎的部分，右中肺叶、右下肺叶、左边舌叶、左下肺叶，如果有积痰，因为重力的关系，它都不太容易被排出来。那我们一般正常人，因为气管功能是正常的，所以排痰的能力是比较好的，所以比较有办法克服这样的情况。但是我们刚刚看到这些异常的支气管，它除了扩大变粗大以外，它其实它的局部的排痰能力是变差的。然后它的免疫功能是变差的，所以它容易生痰、积痰，但又不容易排出。那又在比较下肺炎的部分，因为重力的关系，如果病人年纪又更大，可能力更差，他就更难排出这些堆积的痰液，所以他的症状就不容易改善，而且积痰细菌滋生就容易反复的感染。那破坏的范围越大，肺功能就越差，病人就更容易喘。急性恶化的时候，发炎厉害，刺激支气管痉挛，气管紧缩，呼吸就更困难，呼吸道阻力就更大。那所以呢，我们需要教导病人还有家属或照顾者一个很好的痰液的清除的技术。那包括滋胃引流，还有这个胸部叩击的排痰的方式。那我们利用什么样的方式呢？我们要让它的受到侵犯、积痰最多的患部要摆到比较高的位置。比如说刚刚是在右中肺叶，那我们就要让它用，不管是有床有办法改变倾斜的角度，或者是你用枕头去垫高，要把胸部的位置垫高，让它的患部再摆在高位，然后再针对胸部的不同的结构，它积痰最厉害的部位，加强胸部的叩击、拍痰，将这些相弹得很紧的痰液拍松，然后再利用重力的方式，让它痰液流到比较大的气管之后，我们到大气管有痰的时候，我们会感知到引起咳嗽的反射，再教导病人有效的咳痰技巧，尽量把痰液排出，这个疾病才会改善。那除了教导这样子排痰的技巧，我们后来细菌培养出来是包氏蠕动杆菌，我们再根据这个细菌培养结果去治疗。那治疗10几天之后，他的状况呼吸改善了，喘鸣音消失了，比较不喘了，也不发烧了，发炎指标下降，肺部的浸润稍有改善，但是我们看到还是蛮多，因为支气管扩张症的这些浸润是慢性的，结构已经破坏的部分是永久的，它不会完全的消失不见，但是它还是有进步的空间。那我们另外再帮他做了肺功能检查，它是有中度的阻塞性换气功能障碍，会出现像这样子阻塞性换气功能障碍的其他疾病，包括有时候气喘也会做得出来，或还有慢性阻塞性肺病也会做出来。它们都是阻塞性的换气功能障碍，都是造成气管气流的不通畅，造成呼吸的阻力增加，呼吸困难，肺功能下降。那遇到这样子的阻塞性的肺功能，我们需要给它长期的吸入型的长效支气管扩张剂，去维持它的肺功能，去改善它的肺功能。那在呼吸训练的部分，我会教导他腹式呼吸、撅嘴吐气，尽量把这个呼吸好好的吸饱，好好的吐干净。那再来这个哈气咳痰，就是一个有效的咳痰的
训练。哦，有些人其实不太会咳痰，不是每个人都很会咳痰。那尤其有些人，他除了不太会之外，他会因为社交的关系，他很不好意思在别人面前咳痰，他会忍耐，所以他一直没有学习好咳痰的方法。好，那后面我们会教导大家这个怎么样是有效的咳痰。那能够把这些堆积的痰液清除干净，是支气管扩张症最重要一个打破恶性循环的一个方式。当然还有其他的辅助治疗。那再来的话呢，因为它肺功能不是那么好，所以除了药物之外，我们建议他还要做肺部的复健。那希望他每天能够累积的散步能够以累积到30分钟为目标，来改善他对喘的耐受性，增加他运动的能力。他也会身体会变得比较健康。那由于这个患者他在3个月内有4次的急性恶化住院，其实他是属于一个比较频繁急性恶化的患者。那在文献上面研究，我们做好了其他前面的这些治疗，如果他还是这么容易急性恶化的话，他可以考虑使用长期的抗生素。像我们这个病人，他使用的是聚缓霉素，使用它可以有免疫调节的功能，降低他的肺部的嗜中性球的性的发炎，来减少这个急性恶化的频率。那另外我们会鼓励他接种这个流感的疫苗，还有这个肺炎链球菌的疫苗。那在新冠疫情期间也打新冠的疫苗，减少被传染感染的几率。那我们看病人后续的追踪，其实经过这样的痰液的排除，药物的辅助，它的这个浸润越来越少了到今年3月越来越干净，而且从那时候到现在超过2年，他没有一次再因为这个支气管扩张症的急性恶化而来急诊住院。我们成功打破他这个恶性循环。那我们再看第2个案例，也是一个85岁的女性病人，过去也是家庭主妇这个病人这本来就在我门诊追踪大概1年多，他本来就被诊断了支气管扩张症。那同时他是帕金森氏症的患者，有失智，长期卧床，需要用鼻胃管灌食，住在安养中心的病人。那在我追踪的这1年多，刚开始第一次当然也是急性恶化来住院，所以被我照顾到。但之后其实不太常急性恶化。那不过呢，我们看这一次它是这3天内痰又变得很多，然后有黄绿色的浓痰，越来越喘，发烧、缺氧，送来急诊。但是他这个已经也是最近3个月安养中心发现有这些变化，都赶快送急诊也是第3次。那他有一些状况，就是最近他有换新的看护所以他在这个过去旧的看护被我们训练的不错，他的这个滋胃引流跟这个胸部的叩击拍痰都做得蛮不错的。但是新的看护对于这些技巧的掌握不够确实，做得不够确实所以他这个已经是3个月内第3次被送来急诊住院。那我们看呼吸偏快，脉搏偏快，一样双侧肺部都听到喘鸣音，右中肺跟双下肺叶都有失落。然后我们看到他的急诊的胸部 X 光片，包括在右上肺、右中肺跟右下肺，通通浸润都增加。那我们回溯了在这个我刚开始照顾他的时候，就有帮他做了电脑断层。我们看到一样，他最严重的部位也是在右中肺叶这个部分气管看起来横截面看起来就像一圈一圈。我们这个变得粗大的支气管，如果你用横截面切过去，就像一根一根的吸管的切面一样。但是呢，里面白白部分就是有这个痰液的堆积跟发炎填塞的
部分，哦，是最厉害。但是当然我们看到它不只是右中肺，包括说这些右上肺，哦，这些支气管扩大、支气管壁增厚、积痰发炎，哦，右下肺的这个积痰发炎都是相当厉害。左上肺的部分呢，就有一些小点点，这叫做细支气管炎，哦，就是肺部都是慢性发炎的状态。这是在刚开始我照顾他时候做的检查。那这一次来的时候，吸反应当然略高，因为安养中心发现一有不对都送的蛮快的，所以有时候数据的反应还来不及那么快变化。但是我们看到它前降概数代表细菌感染的指标已经高起来了。那后来它痰液的细菌培养是绿脓杆菌，我们就针对绿脓杆菌去施。但是绿脓杆菌其实在我们的这个支气管扩张症的病人是蛮常被验到，而且也是一个独立的危险因子。哦，那个它痰液移生这个绿脓杆菌是一个不好的预后的因子。哦，通常被验出来，病人的这个预后比较差，需要住院的机会比较高，哦，甚至死亡率也会比较高。哦，这是一个比较不好的预后因子。怎么办呢？3个月内第3次住院，哦，当然急性的处理，我们当然处理有改善，但是要怎么样去打破这个恶性循环，让它恢复到比较正常的生活？那当然，我们需要教导他的看护，好的滋胃流、胸部排痰、清痰。然后，因为这个病人他又失智，可能不好，他还需要抽痰，所以我们教导他看护抽痰的技术，把它做确实，在住院中好好的来指导，看他有没有办法做的正确和确实。那后来训练的还不错，那我们经过治疗之后，发现他的浸润，右上、右中、右下的浸润都有改善。那这个病人因为他失智，没有办法配合做肺功能检查，但是依据过去我们发现，他在急性恶化也会有喘鸣音，气管会紧缩，所以有气流的限制，所以他也是一个阻塞性换气功能障碍的病人，所以他长期也是需要用这个吸入型的长效支气管扩张剂维持他的肺功能。那因为已经是3个月内的3次了哈，我们一般1年内有3次急性恶化来就医的，就算是频繁的急性恶化的病人，那就可以考虑使用长期的这个抗生素。那因为它长的是绿脓杆菌，需要针对绿脓杆菌的用药，所以我们使用的是吸入型的克利霉素的治疗哦。那一样要接种这些预防呼吸道感染的疫苗，降低被传染的机会。那他出院到现在超过3个月以上是没有再发生急性恶化的现象。那我们来介绍支气管扩张症。我们看到这个圈圈里面的这个部位，就是支气管扩张症的卡通图。我们看到跟正常的肺部还有正常的支气管有一个对比。我们看到这些异常的支气管，它的管径扩大，这是永久性的一种伤害。那这些扩大的支气管，它不只是扩大，我们看到它在上面的上皮是受到呼吸道上皮受到破坏。呼吸道上皮本来有一些正常的纤毛，纤毛会帮助我们把痰液排到比较大的气管，增加这个支气管的这个感知，这个有痰液存在，它会做出咳嗽的反射。但是当这些呼吸道上皮受到损伤，这些纤毛受到破坏，这些纤毛的排痰的功能异常的时候，这些痰液堆积不容易排除。那这些堆积的粘液又容易滋生细菌，造成细菌的移生。那这些细菌的移生又会再进一步造成长期的发炎。那这些长期的发炎就会对这些支气管造成进一步的破坏。那破坏范围可能就越来越大，破坏的范围越大，换气的功能就越差，肺功能就越差，越容易喘。那这些异常的支气管，它的支气管壁上的微血管也会异常的增生扭曲，
有时候这些支气管会破裂，造成自发性的咳血，所以这些也是支气管扩张症常见的症状。这就是支气管扩张症的发病的这个恶性循环的机转。一开始有一个初步的损伤，损伤之后如果没有很快的改善，会刺激引发这个急慢性的嗜中性白血球发炎反应。活化的嗜中性球会释出蛋白水解酶，会对我们的支气管周边组织造成破坏。那支气管就扭曲、破坏、扩张，免疫功能变差，局部的免疫功能变差，痰液堆积、细菌滋生，进一步再造成发炎，就持续的不断的恶化。所以我们的治疗的目标就是要打破这样的恶性循环，让它的破坏不会继续，不会扩大，保存病人的肺功能，也减少感染。那它典型的症状除了长期咳嗽、浓痰之外，就是病人比较容易呼吸道感染。疾病的范围扩大的话，肺功能就会衰退，呼吸可能会喘，那偶发可能会咳血，那有时候甚至会大咳血。那在长期慢性的症状中，可能还会不定期发生急性恶化。急性恶化的定义就是症状持续超过2-3天，痰变多变黏，颜色变深，咳嗽变多，精神状态虚弱倦怠，甚至可能发烧变喘，甚至咳血。这就是急性恶化的定义。那一般遇到急性恶化，病人态不舒服，一定都会就医，甚至需要住院治疗。那在流行病学的部分，其实不同的区域可能就有不同的统计的盛行率。那台湾并没有很好的统计数据发布，但一般来讲，以国际上文献都是年纪越大的盛行率就越高。那女性是多于男性。那以美国的统计资料来看，我们看到40岁以下，每10万人口大概有40到50人；40岁以上，每10万人口在300到500人。那如果是65岁以上的，大概每10万人有700人。确实年纪越大，那发生的机会越高，因为这个是一个慢性病。那当然破坏时间越长，那就是症状越明显，越容易会去就医被诊断出来。那在中国的部分，如果是经过医师诊断，在中国的统计，女性大概每10万人口有15人，男性每10万人口有10人。不过我们看到为什么中国跟美国的统计数据差距这么大，但是我们又常常看到中国的人，不管是在当地或者出来旅游，他们常常看到他们在吐痰，所以我相信这个统计数据应该是比较低估。因为这是经过他们医师确诊之后的统计数据。不过我们看到一个，就是年纪越大越多，然后女性多于男性。那在诊断的部分，除了有要相符合的症状之外，我们在它积痰发炎的部分，我们局部会听到湿罗音。那有一些如果说这个比较喘，甚至支气管痉挛的时候，就会听到这个喘音，像这种很像气喘的声音。那在询问过去病史的部分，他可能在幼年就有一些呼吸道感染的病史，或者是一直以来就会有反复容易呼吸道感染的病史。那其他可能会有别的共病症。除了支气管扩张症之外，病人常常可能也会有一些鼻窦炎气喘慢性阻塞性肺病肺结核的病史或非结核性分支杆菌的感染的病史，或胃食道逆流、吞咽功能异常，长期会呛食。这个也是一个如果说年纪大吞咽功能差了，或者是有一些神经学的疾病造成吞咽功能异常，但是吃喝东西一直呛到，一直造成我们的呼吸系统有这些汤汤水水，甚至食物呛到肺部去造成的发炎、反复发炎、细菌滋生，那也很容易会产生支气管扩张症。那另外有一些先天或后天的这个免疫功能异常障碍，比如说本来就先天免疫功能异常，或者是说艾滋病的病人或者是说他是有器官移植需要用免疫制剂让
免疫功能下降的病人，他也比较容易感染。那如果是呼吸道感染反复的话，也可能会产生这个支气管扩张症。那有一些自体免疫性疾病，造成肺部的侵犯的，也可能会出现支气管扩张症。那在确诊的部分，除了相符合的症状之外，一定要有胸部影像学的确定，看到结构的变化。那像这个 X 光片的部分，我们看到在左下肺叶有看到这个一圈一圈扩大的支气管，然后还有一些比较白的浸润，就是基痰发炎的部分。那更准确的当然是做这个高解析度的胸部电脑断层检查。它解析度更高，在侦测支气管扩张症越容易也越清晰。我们看刚刚前一张 X 光片同一个病人，在左下肺叶的部分看到这些扩大的像囊状的支气管扩张，然后白部分就是基痰发炎的部位。它要确诊需要经过有这样子胸部影像学的确认，这样。那对于支气管扩张症诊断的初始的检查项目，除了 X 光片跟电脑断层之外，还会做肺功能检查，看看这个病人的肺功能如何。那有些病人他侵犯范围小，他肺功能做起来可能是正常的，但是侵犯的范围越大，他就有可能会出现这个气流的受限，就是阻塞性的换气功能障碍。那范围侵犯的越大，它的这个气体的这个扩散的功能也可能会下降。那另外我们会去验一些它的免疫球蛋白，看它的免疫功能如何。那也会做痰液的细菌培养、分丝杆菌的细菌培养跟霉菌的培养。我看看它呼吸道有没有一些细菌在作怪。那支气管扩张症有一些常见的起因，除了刚刚我们讲的是感染后的并发症，或者是说反复的呛到这个吸入性的疾病或胃食道逆流反复的异胃酸又呛进去，造成的之外，有时候有一些支气管有受到结构性的阻碍，不管是可能有什么肌骨、鱼骨卡到支气管没有被取出来，那它的远端的这个黏液就排除不了，可能就在里面反复的发炎，或者是长了气管内的肿瘤阻塞，或者是气管受到压迫，造成远端的痰液排除不了，都可能会产生支气管扩张症，或者是刚刚讲到，不管是先天或后天的免疫的缺陷，或者是说它的先天的这个免疫支气管的这个纤毛排痰的功能是有障碍的病人，或者是说刚刚有一些呼吸道的这个共病症，或者是先天性疾病支气管软化症，或者是说有一些间质性肺炎的相关问题，等等的病人也可能是这个支气管扩张症的共病症或起因。但是当然也有一些病人被诊断的支气管扩张症，但是他又找不到一些起始的原因，查不到明确病因的也是大有人在。那我们在评估支气管扩张症的严重度的时候，会做这个严重度量表，我们来看看这些不好的预后的因子，包括年纪越大越严重。那 BMI 其实体重越轻的反而是不好。我们慢性呼吸道疾病的病人，不是说越胖一定差，但过胖不好。但是呢，我们更担心的是过瘦，因为太瘦的病人，他的肌肉的这个 mass 量太少，那遇到喘的时候，他的这个耐受性、抵抗性很差，所以可能很快就衰竭。所以其实反而越瘦的这个严重度是越高。那肺功能当然是越差的严重度越高。2年内有住院的，当然严重度比较高。1年的急性恶化次数越多，严重度越高。越喘的病人严重度越高。痰液有这个培养出绿脓杆菌的严重度也比较高。但是当然，如果你验出来不是绿脓杆，是别的细菌，当然也是比较高。因为有一些支气管扩张症的病人，你验出来是杂菌，没有一个单一特别多的菌株的，那严重度是比较低的。那影像的严重度，侵犯的肺叶越多越严重，或者是说单一肺叶，但是有出现囊状的支气管扩张症，就是破坏的越厉害，也是越严重。
那我们看到累积的分数，越高分越严重，不管是住院率或死亡率都越高。那我们定期会做这个痰液细菌和分支杆菌的细菌培养，然后来了解病人的这个痰液的变化。那尤其是如果有感染时或急性恶化时候，是一个很好的治疗参考。那在病人如果有急性的变化或者严重度上升、肺功能衰退，我们也会在做细菌培养，看看会不会是有一些新的菌种的变化来造成它的这个恶化的情况，那可能要根据这个来做治疗。那在台湾的这个细菌学统计上面，最多是绿脓杆菌在5.3%，那其他常见包括非结核性分支杆菌、嗜血杆菌、克雷伯氏肺炎杆菌、金黄色葡萄球菌、肺炎链球菌、包氏不动杆菌、卡哈莫拉菌等等。那肺功能的部分，我们当然要定期的去评估病人的肺功能到底有没有维持的好，或者是它在恶化。那在治疗的部分，包含了非药物性的治疗跟药物性的整合的治疗，还有这个疫苗的接种、预防性的治疗。那我们都从刚刚的介绍就知道，这个痰液清除非常的重要。如果痰排不出来，卡在这些支气扩张里面，它就会持续的发炎，甚至细菌的滋生、感染，持续的破坏。所以要把这些黏液排出来是非常重要，打破恶性循环的一步，这个是非常重要。所以这个技术，病人自己还有照顾者一定要很清楚，而且会做。那另外会喘的病人要做肺部的复健。那药物的部分，当然刚刚急性恶化的时候，我们会给抗生素，会给吸入性的支气扩张剂，会给他类固醇去做急性的发炎的抑制。但是对于这个频繁恶化的病人，我们会考虑使用长期的抗生素治疗。那阻塞性换气功能障碍要用吸入型长效支气扩张剂维持肺功能。那另外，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去卫教病人，让他懂得这个疾病，因为很多人对这个疾病的认知不足。那有一些人长期咳嗽有痰，到处去看医生，但是没有人给他做一个正确的诊断跟正确的知识卫教，他只会不断的再去看不同的医生，来解决他这个怎么都不会好，咳都不会好，一直有痰的问题。所以一定要教导他这个疾病，让他认识，然后让他知道要怎么去处理自己的问题，怎么处理自己的痰液。那滋胃疗，我们会根据不同的肺液去教导他们怎么样摆胃，怎么样排背，怎么样咳痰。来，我们这里教大家一个有效的咳嗽方式。我们教导这个叫做哈气咳嗽 （half cough）。病人我们让他坐着，稍微先贴着椅背，让他坐在椅子上吸饱气，用鼻子吸气。吸饱，吸饱之后不要立刻吐气，我们让它憋一下，憋个3秒。吸饱气憋个3秒的时候，其实我们肺部会有一个很自然想要回弹，把气排出来的回弹力量。那接下来我们要吐气期的时候，我们请病人上半身前倾，然后用力的吐气，同时我们的声门、我们的声带打开，我们的嘴巴打开。嘴巴发出这样子的声音，它就很容易把痰液排到我们的大气管去，让它感觉到这个痰，让它集中了这些痰，然后再用力的把这些痰吐出去。这个东西有些人真的不会。但是经过指导之后会进步。那肺部复健的部分，当然包括了我们先教导呼吸的方式，我们希望他们学会腹式呼吸跟撅嘴吐气。腹式呼吸的部分，我们人体最有力、最好的呼吸机就是我们的横膈膜。
横膈膜就在胸部跟腹腔之间。我们腹式呼吸，我们先用鼻子吸气，吸饱，把横膈膜下降，腹部凸出来，尽量把肺扩张完全。那这样子，我们的小气管跟塌陷的肺泡比较容易扩张开来。接下来，我们再用绝椎吐气的方式，慢慢悠长的把气吐干净。我们吐气的时间大概是吸气时间的3到4倍，尽量吐长一点，尽量把肺部里面的废气吐干净。这样子可以比较维持我们呼吸道通畅，也让我们的肺部是在一个最好的换气的位置。那希望这样子的吐纳的练习，每天至少3次，每次10分钟，任何时候都可以做。尤其是病人比较喘的时候，叫他停下来休息、调息的时候，就用这样的腹式呼吸和绝椎吐气，绝对可以帮助病人缓和下来，让他喘的感受改善。那另外在呼吸肺部复健的部分，包括上肢的运动，我们让2只手拿着有一点重量的东西，那有可能可以用这个保特瓶那配合我们的腹式呼吸和绝椎吐气来做示范给大家看。来，开始做我们做上身的动作的时候，做鼻子吸气，放下来的时候绝椎吐气，扩张的时候鼻子慢慢吸气，收回来的时候绝椎吐气。上升的时候，鼻子吸气；放下来的时候，绝椎吐气。扩张，收回吐气。这样子上肢的动作会帮助我们呼吸肌的力量，也会帮助我们胸部的扩张。对喘的耐受性会改善。那在下肢的部分，我们包括第一个，我们臀部的弯曲的运动，其实这个就是抬高大腿，训练我们的这个大腿的股四头肌，也就是我们人体最大的骨骼肌，的训练。我们让它也是坐着，也是配合着我们的鼻子吸气，绝椎吐气。我们脚抬高的时候做鼻子吸气。放下的时候做绝椎吐气，一个动作反复做7次，慢慢做，再换脚。另外一个是小腿的这个腿部伸直的运动，那我们一样吸气的时候小腿伸直，然后放下的时候绝椎吐气，一个动作做7下，再换。那另外我们在鼓励大家以一个目标，每天散步累计30分钟。那因为走路是一个全身性的运动，不只练到脚，也练到手，手也会摆动，也会练到心肺功能。所以这个是最重要肺部复健的训练，就是散步走路。这个对喘的病人非常重要。那它可以降低对喘的耐受性，增加运动功能，增加身体健康和生活品质。药物部分刚刚都教过了，急性感染要针对痰液细菌培养用抗生素。急性恶化有支架扩张剂跟类固醇的治疗。肺功能不佳的会长期使用吸入型长效扩张剂、支架扩张剂。频繁急性恶化病人考虑长期使用抗生素。那如果是宜生的是绿脓杆菌，我们会用吸入型的克利霉素；不是绿脓杆菌的，我们会考虑使用聚环霉素，比如说阿奇霉素。那如果遇到咳血的部分，因为支架扩张症病人也可能会自发性咳血，有些咳血是小咳血，有些是大咳血。咳血的时候可能会影响到呼吸换气，我们一定要维持适当的氧气饱和度，维持病人的这个血液循环，维持呼吸道的通畅，矫正凝血功能障碍，给予止血药物治疗。
如果这样还止不住了，可能会去做经支气管的动脉栓塞术，去塞住出血的支气管的血管、动脉血管。如果还是止不住这么严重的咳血，可能就要外科的介入去止血。结论：长期咳嗽有痰，建议寻求专业的胸腔科医师协助，做慢性呼吸道疾病的鉴别诊断，做出正确的鉴别诊断，才能给予适当的治疗。那如果诊断为支气管扩张症的病人，治疗包含非药物的治疗和药物的整合治疗，目标在于改善病人的症状，减少急性恶化，保护和改善病人的肺功能，还有改善健康相关的生活品质。那也希望各位病友能够过上更好的生活。谢谢聆听。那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